3节，我们现在示范第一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打招呼，右手往上扬，左手在腰间。好，蹲的时候，起的时候往上扬，蹲的时候收回来，换左手，收回来，换右手，收放收放，2个8拍。好，那第二个动作呢是科学小飞侠。科学小飞侠先往右边，膝盖跟手同边，啊，这样一拍，换左边2拍，好，然后右边要连续2拍，好，然后换左边1拍，右边1拍，左边2拍，好，连续，这样总共要做4个8拍。第3个动作呢是妞妞舞。那妞妞舞的时候，我们先看大家看我的脚尖，脚尖先往右，脚跟跟着移，脚尖再一次，这样3拍。第4拍的时候抬左脚，好，脚放下的时候，脚尖已经朝左边，所以顺势脚跟过来，脚尖过来，抬右脚。这样子总共要做4个8拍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那搭上我们的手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样子，总共要做4个8拍。我要喘一下。